我一直在想，最好有一场沉梦，带我进入千年的回响。富平正是这样一个地方。您好，是龙，欢迎。一杯陶土要经多少塑造与烈焰，才能幻化作眼前这般绚丽夺目。一抹釉色，一场窑烧，千年之后，透过历史的裂隙，一窥文化的纵横，水火之间，虚实之中，鲜明以其朴素的智慧，教会今人何为大度与气量。一脉温泉水荡漾出最温润的荷香，曲廊驻足，港叉观鱼，竹林清韵，潭影柔波，一部幻景间留下的不止志向栈道的琼音，更有缘起于此的清新。此刻我在这里望你，不禁欣然，跨过你的四季，原来正是属于我的三生。自廊桥四望，满眼已是雪天一色的柔波，穿过柳梢的风，每一丝都在对我耳语。鼓楼的琉璃壁瓦，零星门的斗拱繁衍，文庙的刻石雕花，每一缕线条都在2400载的年轮中静静挥洒。告诉我，千年前这里美好的传说，那时我从熙熙攘攘的人流走过，只为寻求一缕属于平阳的馨香。青山远上，即是炎黄。走过属于你的四季，去见证一座小城的三生。2400年之后，富平一直在等你。